台歌《七言古诗》，唐·陈子昂。前不见古人，后不见来者。念天地之悠悠，独怆然而涕下。前不见古人，后不见来者。念天地之悠悠，独怆然而涕下。那一年，契丹族进犯唐朝边境。那一年，爱国青年陈子昂作为军事参谋奔赴前线，然一腔报国热血却遭遇无能上司，直接被降为普通士兵。陈子昂登上了幽州台，这里又叫黄金台，因燕昭王曾在这里摆满黄金招贤纳士，诗歌抒情以委婉为主。可是前不见古人，后不见来者，面对悠悠天地，陈子昂要呐喊，是痛苦，是抱怨，还是牢骚？不是孤独，是怀才不遇的孤独，是无人理解的孤独，是清醒者的孤独。至此，此诗成为写尽孤独第一名诗。